小炒应该现在全国各地都有，姐妹们，你们猜猜看主播来自哪里，好不好？那，哇，圈圈肠，下个这个菜，我的锅都要煮不下了。就我们那边很多菜都是现炒的。谢谢我的花好月圆姐妹，我这火锅一点都不辣，你没事你咋知道呢，姐妹？